如何去爱，才能够经得起时间的历练。我想制作一首关于时间，而且属于大家的情歌。是我们俩只要互相看对方一眼，其实就知道对方在想什么。我觉得我们的相遇非常非常的不容易。他就已经困得不行，躺在我的肩膀上睡着了，然后他的头发就很自然的会垂到我的膝盖。那一天我们注定遇上，就像做梦一样。我记得你头发有多长，睡着在我胸膛。你喜欢到每一个地方拍下我的影像。我希望每次交换目光都是感动时光，一起走从过去到未来，不管是谁先要离开，我们如何相爱，让时间说出来。爱越深越是难放得开，我宁愿受伤害。我写下想跟你做的事，我等着你回来。想要跟你在一起做的事全都一列一列的都写下来，还好你回来了，你为了我回来了。之后发现他后面有一束花，然后我觉得哦，原来你是要今天跟我表白。就算隔一道门都是一个距离，如果你不相信大家的话，那到你信大家的时候，那再远的地方又有什么好怕。这些年我还是记得你是怎样对我表白，不相信我们纯粹的爱会被距离打败。约定你一起走到未来，不管是谁先要离开，什么说出来。多少年也有苦也有甜，是同一张笑脸。我记得相识的第一年，过第一个冬天，知道吗，我对你的思念藏在拥抱之前。有些话如果今天不说，也许没有明天。什么才是真爱，让时间说出来。啊，我们磕磕坎坎的四十多年了，生活里头也有苦也有甜。如果我当时候不说，我第二天可能就不能够拥有一个这么美好的姑娘。我们想一直在一起。